凶手！凶手！还我儿子！你还我儿子！就是他派人毒打了我的儿子，我儿子后来想不通，那就自杀了。张太，指控需要证据，你口说无凭。你谁呀？京师警察厅第4科科长袁弘。办案期间出现任何问题，我负全责。所以袁科长承认对死者严刑逼供是吗？死者是白鹿谋杀案最大的犯罪嫌疑人，警察审问合理合法。你少放屁！你们就是作威作福惯了。各位，都听听吧，都看看吧。我儿子，你们知不知道？这浑身上下被打得连一块好皮都没有啊！那脚都瘸了，连道都走不动了。好啊，那既然如此，验尸查伤。还有什么好查的？我儿子之前是好好的，被你们提审之后，怎么就回来自杀了？你说，你倒是说呀！如果你儿子是他杀的话，作为母亲不应该第一时间想知道凶手是谁吗？如果是自杀的话，现在警方要验尸，你为什么不让呢？除非你儿子的死跟你有关系。听听，你们都听听，这是一个警察该说出来的话吗？我儿子，我亲生的儿子，那可是我亲生的儿子。我儿子死了，他还往我身上泼脏水，这是人该说的话吗？老天爷！我守寡20年，一针一线把我儿子拉扯长大，我容易吗？然后就被这些警察天杀的活生生给逼死了！拍，都给我拍，拍拍他的嘴脸，让全北京城的老少爷们儿都看看他们这些穿制服的豺狼虎豹吗？警方是否滥用职权？警察厅难道要包庇警察严刑逼供，纵容酷吏害民吗？对呀，还有没有王法？还有没有王法呀？安静！安静！开了！嘛呢？闹闹哄哄的成什么样子？当警察厅是菜市口啊？啊！又是你们两个，能不能少给我惹点子事啊？我。这个大老爷啊，你可得以民意做主啊！就是他们活活逼死了我儿子，我亲生的儿子。厅长，不是这样的，这验尸报告还没验呢。报什么报啊？老百姓都闹到门口了，你们俩给我报告了吗？还有记者，你这警察厅的颜面何存？赵公子，哎，你的那个特别侦缉顾问的头衔啊，我现在要即刻收回。哎，别呀，厅长，那我要是查清楚，死因跟警方无关呢，是不是就恢复赵少商的侦缉顾问？你查呀？我查不清楚，我引咎辞职。那可是你说的，大家可都听好了，你就等着被撤职，吃官司。尸体被发现之后，有人进来过吗？没有，张太出去之后，我就把门封了，然后让服务员就他们两个一直守在门外。保全役，好家伙，这15年之前的汾酒不好拿的。这瓶酒是3年前白小姐跟张先生结婚，白小姐送给张先生的，一直存在我们酒吧里。今天张先生把这瓶酒开了，应该是想祭奠白小姐吧？这人没了，开始申请了。张成才回来之后，你见过他几次啊？3次。第一次是9点的时候，他打电话到前台让我去送冰；第二次是10点，他嫌冰不够，让我再送一次，然后让我11点的时候再送1桶冰；第3次就是11点了。我检查他的肺部，没有肿胀，也没有积液，应该是人死了之后呼吸停止，血液停止循环，你也进不到肺部。先猝死才进的肾，应该是这样，因为他的口腔、鼻腔，包括肺部、支气管都没有任何的肿胀和异物，也没有积液。
那怎么造成的？我看那儿有白酒和冰，因为白酒加冰有可能会造成短暂的低血糖休克，最后导致猝死。那为嘛石板还是鲜红色呢？鲜红色有可能是一氧化碳中毒，也可能是氰化物中毒。如果是中毒身亡，那一定有人想用溺死来掩盖真正死亡的原因。张成才的死亡时间是11点到凌晨1点之间，那也就是说，有人在这段时间进了房间，挪动了尸体。尸体我带不走，血和酒我能带回去化验吧？你怀疑我杀了张成才？你疯了吧？他可是我亲生的。你这人怎么这么阴暗啊？你们是不是母子关系特别糟糕？注意态度啊！你觉得你儿子对你来说重要吗？长生教主。我是创办了长生教，也卖了点长生丸，但我没杀我儿子。你这房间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朝西吧？这窗户望出去，刚好能看到白露家的卧室。所以呢？所以你应该经常窥探白露吧？准确的来说是窥探你儿子。我窥探他干嘛？看他是不是能听你的话呀？折磨白露。这和我儿子死有啥关系？白露一死，张成才情绪崩溃，扬言要和你一起死。哦，我还听说他当时想要把你什么脏事儿给抖了出来，还要一起完蛋。你不要血口喷人啊！你为了封他的口，所以我就杀了我儿子？你疯了吧？张太那是个狠人，他经常说谁要敢挡他的路，谁就该死。所以你潜入他屋，趁其不备，给他下了毒。什么毒？氰化物，这种毒毒性很强。张成才喝了带有毒的白酒，毒发猝死，然后你就把他放到浴缸里，放上水，再把酒杯放在他的手上，制造出醉酒溺水的假象。严科长，你当警察可真是屈才了，你应该去天桥底下说书。哎，你也别太激动，我呢这都是推测，检验报告马上出来了，看看就知道。不是氰化物中毒，那具体死因呢？只有可能是白酒加冰。竟然没中毒，白酒加冰，那是自己喝死了？难道真的不是张太干的？哎呀，你别吃了，再吃糖尿病了。我这侦缉顾问当不当都行，我又不靠这吃饭。但他刚才的反应有问题。交叉破壁，眨眼频率过快，一直摸鼻子。从犯罪心理学上来说，他在撒谎，他肯定在隐藏什么。这个控制狂老骗子，跟我演上戏了。哎，不如咱们也演一场。以其人之道，还治其人之身。这是在他房间发现的，字迹你应该认识。他说你杀了人，他替你偿了命。如果真是自杀，也不是我们逼的，是你。放屁！他就是被白鹿勾了魂儿，狐狸精，死了还勾人。你说这张成才要还什么债啊？跟你没有什么关系。跟我们是没关系，现在只跟你有关系，张台。你不觉得这2天很奇怪吗？你不会是？先是白鹿死了，再是你儿子，接二连三发生这些事情。不要再说了，我必须告诉他，现在所有人都在盯着这件事情。你可别忘了那是死
宅。你们别来这套啊！东南方向有恶鬼。是张正才，他说是你害死了他，他怪你把他给淹死了。不是我杀的，他怪我干嘛？他怪你让他的死做新闻。儿子，别怪妈，妈也要活着，也要吃饭。别动，别动。还有一个长发披肩在唱着歌，是白鹿的声音。我可没有杀白鹿啊！到底谁杀的？他披肩上了，他说是你害的。不是，你把他害死，跟不一样。不是我，他说你害死他，他说就是你害死的他。是他自己不相信。相信什么？他是小子的，不是我。我儿子都已经死了，我们两清了，我们两清了。你上次跟我没关系啊！你别来找我，不是我，你到底想我怎么样？想我怎么样？谁烧死了？跟我没关系啊！别找我！谁烧死了？谁烧死了？谢谢。真真是谁？是你害死他。你现在不说，我们知道名字了，也会查出真相。真真失踪的那天晚上，你看到过张太去找真真，两个人聊得很开心，但你不知道他们说了什么。不过你猜到真真的失踪跟他们有关。那晚你给张成才喝了很多酒，他喝醉以后，告诉了你真真死亡的真相。张太因为京城1号不赚钱，所以成立了长生教，并且让白鹿扮作圣女。通过让火焰变绿，以及圣女穿着石棉做的火幻布从火中平安走出的戏法，骗取教众们长生丸。可是后来白鹿不想再配合了，张太才去找了真真。你跳一个晚上，赚多少钱？5个铜板。但不幸的是，真真去的时候没有听张太的嘱咐。穿了丝袜，风把火星子吹到了他脚腕上。由于风太大，他的身上也很快着了火。为了不被揭穿，张太和张成才居然继续哄骗教众。圣女现身，教众有声。圣女现身，教众有声。圣女现身，教众有声。教众有声。最终，他们眼睁睁看着真真被烧死。所以你为了给他报仇，告诉张成才白酒加冰好喝，对吗？是又怎样？犯法？就是你杀了我儿子！你还我儿子！你还我儿子！你放开我啊！你还我儿子！就是你害死我儿子！我不会放过你的！就是你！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是他自己命短，喝死。活该。
但是坠机器的石斑一般都是暗红色的。可哪是鲜红色？孙经理，赵公子，袁科长，张成才的死应该不会给酒保定罪吧？他只是提供了一种喝酒的方式，从法律上讲，张成才的死和他无关。哦，那就好。你很担心他？挺好的一个小孩，要是因为张成才入牢，太可惜了。他不会入牢的，但你就不一定了。不懂您的意思。张成才是您杀的吧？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怀疑我的？鸡尾酒，白露。除了张太的房间，还有酒店的布草间可以看到白露。我想，你经常在那里带着望远镜看自己的意中人吧？白露死的那天晚上，你是凌晨3点才过来交班的。请问你之前在哪儿？不是，嘛意思？白露也是他杀的？不是他杀的。那他不是被勒死的？是被勒死的，是被自己勒死的。他是自杀。啊？北京的天气越来越凉了，几乎家家户户都开始烧炭，但白露的壁炉干干净净，没有任何烧炭的痕迹，床单被罩叠得整整齐齐，不铺床，不烧炭，不取暖，可见他不想在这个房间久留。所以，这份不久留不单指这个房间，还有这人世间。他由上到下的那个勒痕，就是上吊所致。我记得喝死了，不过杜医生说那是死之后造成的。如果是上吊死的话，那勒痕不该是青紫色吗？这就是为什么凶手一直反反复复在白露的脖子上造成伤口的原因。干扰视线，白露上吊的勒痕是青紫色，但他之后把白露放下，在他身后用绳子和琴弦反复勒，制造出多条伤痕。就是为了掩盖白露上吊自杀的真相。让人觉得是凶手杀人手法不熟练所致。单凭坊间总结，你就能想到这些？不止，白露行事周密，他会把所有的笔都码在笔筒里，唯独一支。那兴许是自杀前恍惚，忘了收。通常人会在用完笔之后放在桌子上。哦。那支笔下面原来压着东西。没错，遗书。有可能。孙经理，你偷窥到白露要上吊自杀这个情况，你赶到的时候，白露已经走了。你深知白露的死就是因为这对母子的折磨，你想为他报仇，所以才上演这一出白露被折磨致死的情形。好让警方介入彻查他们，让世人都看到这对母子他们的真面目。厂长，检测结果出来了，甲基苯丙胺，甲基安非他命。怎么会是这玩意儿？这是什么？小日本研发的东西，我在英国看过案例，吃下去会异常兴奋，直接刺激神经，不会感觉累，而且这玩意儿上瘾戒不掉。这不就是新型大烟吗？这搞不好又是一场鸦片战争啊！你知道你得罪谁了吗？长生丸赚的钱，可不是给我的。哦，供出幕后黑手，可以给你减刑期。我马上就要出去了。你确定？我儿子反正不在了，我是死是活，没差别。您儿子葬在清河公墓，对吧？你想干什么？古话说，入土为安。你敢？你可以赌一下，我们敢不敢？我每次拿到的时候，就是一罐白色粉末，我拿土豆还有玉米粉掺进去，搓成药丸卖了。在哪儿拿的？西单市场，南侧巷尾，济安堂。